见到我们的时候，他总是露出非常灿烂的笑容，然后看到他的笑容就是给我们很多的力量。非常感谢他一直来对我们的照顾。说到这个时候，心里非常难过的震惊。电影拍到电视，这一路走来，其实他是看到了这个电影圈跟电视圈的起起落落。他常开玩笑感叹说，就是人生就是这样，人生如戏。可是我觉得他今天这个走得这么突然，这个才更像。